在2019年，这里就是中国高铁网的最东站，一个人口只有七万人的边境小城。绥芬河跟满洲里一样，市容也相当干净整洁。不过跟满洲里不同的是，绥芬河是个山城，而满洲里坐落在平原。满洲里到绥芬河的这一条铁路路线是第一代西伯利亚铁路的一部分。 绥芬河是这条路线的东部起点。当时，绥芬河的下一站就是在俄罗斯的海参崴、ok （ Vladivostok）。一八六零年，中俄签下《北京条约》，清政府放弃了东北的全部滨海疆域，俄罗斯取得图们江口到黑龙江口的这一片区域，而且进行的非常彻底。像图们江江口这里，这条中朝边界大江的出海口。 最后十五公里被划入俄罗斯领土，没有了海岸线和大江入海口，中国东北从此无法进入日本海。取得这片海岸线的三十六年以后，俄罗斯又在1896年与清政府协议，可以借用中国土地建铁路，以最短距离以及最低开销，把海参崴连接上西伯利亚铁路网。 所以在一九零三年建成通车的满洲里到绥芬河的这条铁路，是第一代西伯利亚铁路的一部分。直到一九一六年，俄罗斯完成了自己境内的西伯利亚路段为止。如今，俄罗斯这片远东疆域的经济发展相当不错，创造收入的除了木业、矿业，还有海鲜。在这里，俄罗斯有日本海北部的一半，再加上这整个 Sea of o k h o t s 都是俄罗斯完全拥有的内海，所以俄罗斯远东的海产非常丰富。像这些在韩国首尔陆良津水产市场的帝王蟹，店家就说是来自俄罗斯。优质的木材和海鲜出口到中日韩这三个东亚经济最蓬勃的国家。所以俄罗斯远东地区的发展越来越受到莫斯科的重视。绥芬河就是中国与这个地区的陆路运输窗口。 在绥芬河的第一天，从这份美味的 k a c h a u r i 开始，加上乌兹别克面包干汤，还有亚美尼亚手抓饭。丰盛的早饭是在市中心一家受欢迎的餐厅吃的，店名是马克西姆。k a c h a u r i 是一种形状奇特的格鲁吉亚面包。二零一八年在阿马蒂的时候，看到人们在排队买新鲜出炉的，就买了一个，因为很大，一个可以分成两天的早餐。 价格超便宜又好吃，所以两天后吃完立刻再去买第二个。这次看到菜单上有开恰布里，立刻就点了一份。维芬河市中心是个大广场，广场上飘着各国国旗，其中有马来西亚国旗。这个城市丘陵起伏，在这里散步要爬好多斜坡路。 单纯走起来累，不过景色就特别上镜。市区里有许多俄式的老建筑，都是一些百年前的老旅馆、老饭店。它们往往又与中俄共产主义的历史有关，如今被保留为国际共产历史建筑。来自把共产主义列为危险思想的马来西亚的我。 看到像这样纪念共产主义的历史建筑，特别觉得这个区域的不同。在这座老咖啡馆的前面，每到周末都开放给中俄边境居民摆摊，售卖一些小商品。这样的市集想必非常有趣，可惜就是无缘碰上。坐上公车，我们前往绥芬河的边境地区，巴士上只有我们两人。 来到边境地区，也同样冷冷清清，景区前的停车场也没有几辆车，或许还不是旅游旺季吧。绥芬河的关卡大门就在这里，过了正门以后就是俄罗斯国界。这个地带叫做边境景区，只开放给中国国内旅客参观，外国人不让进，所以我们只能在外围的公园转悠。 公园里这些旗杆后面就是俄罗斯领土，前面的景观水池还结着厚厚的冰，远处是俄罗斯的瞭望塔，还有一座教堂。水池边是购物中心，不过里面商铺单位都是空的。旗杆下面这座触目惊心的示牌，提醒民众偷越国界的下场很严重。 离开中俄边境冷冷清清的旅游区，我们回到了酒店旁这个充满了烟火气的街市。这里是绥芬河最热闹的地方了，就在中心广场的旁边，一整条大概三四百米的步行街，都是小摊子和商店。嘎嘎甜，嘎嘎香，是水果贩叫卖的声音，都是在叫卖自家水果最香甜。这里什么都有。 照片里右边的应该是日常主食取暖用的煤，德国商品有面粉、糖果、汽水之类。让我惊讶的是，居然还有热带水果，毕竟这边很北了。然后蔬菜日用品当然更加少不了了。嗯 日落以后，这一区还是一样热闹，节奏强劲的电子音乐响彻几条街。市中心广场摇身一变，变成了露天 Disco，一大群人在这里跳广场舞。 在中国大大小小的城市，傍晚时分都可以看到三五成群的人们在练习。不过像这样几十人同一服装的，我是第一次见。各行各业的人们下班后聚在一起跳着一样的舞步，这样的场景在新加坡也看到，只不过新加坡安迪跳的是 Line Dance，而且往往也只是安迪在跳而已，很少会有 Anger。 更不可能会看到年轻人，而在这里是男男女女各年龄的都有。寒冷天气里的露天 Disco 吸引了不少人围观，也有人趁着城市明亮的灯光出来遛狗散步。 像这样子，天黑以后却依然热热闹闹、生气蓬勃的气氛，最让我感觉到中国特色。往往在中国以外一段时间以后，受媒体影响，会渐渐觉得中国是一个政府很高压、人民很苦难的地方。可是，一到了中国，看到人家该干嘛就干嘛，跳广场舞、踩滑板、散步。 遛狗、逛街、聚餐、涮火锅，在各地的旅游胜地观光，守规矩的排队也已经是常态。该干嘛就干嘛，整个社会气氛就很乐观、很热闹。顿时就对自己被国际媒体的各种区域刻画所影响，从而对一个不熟悉的异国妄加偏见，而觉得自己实在幼稚又可笑。 离开绥芬河，同样还是得坐高铁。告别这个满街都是俄语招牌的小城，接下来我们要往南，去东北最大的城市沈阳。这座就是绥芬河站，二零一九年中国高铁网的最东站。绥芬河是个小型站，就没有像大型车站里面那些餐厅商铺了。 从这里可以坐火车过边境到俄罗斯的格罗迪科沃车站，从那里再转乘俄罗斯火车，就可以去到普拉蒂沃斯岛、沙克林岛这些俄罗斯远东地区。火车站对面三百米左右的这座俄式建筑，这、就是绥芬河的国际巴士站。在边境区的时候，看到有白色的巴士开往俄罗斯，估计就是从这边出发的。 甚至还有点时间，我到巴士站去转了一圈。从大门进去还要上二楼才到候车室，售票处也在二楼。本来想看看票价，不过墙上并没有票价列表。火车很快会到，巴士站就不宜久留了，要赶快回到对面的火车站。小城镇的候车厅都这个样子。 建筑和设施的设计都大同小异，不过一定都干净明亮。坐上高铁，我们向沈阳出发。谢谢您收看这一期的高铁丝路。要是你想多了解我用火车走丝路的旅程，请记得点赞、分享和订阅哦。 Some